这里讲的三十为由上次地所出之三轮三脉，气之入出山，明点之乐融，无分别山，三坛城之净分，耶法间之大净分，或领或送临本尊天，一上师无别。他在解释这个三十，这不只是在讲时间上的三十，也讲你依照你的一生当中修行佛法的三十，三十都在包含在里面。